各位好，我是小 A，欢迎各位再次观看小 A 的《战地四：载具介绍》视频。今天小 A 为大家介绍一辆《战地四》非常特殊的载具。我今天为大家介绍《战地四：最终反击》的 HT95 列夫科夫磁浮冲锋坦克，这是游戏中唯一一种磁浮冲锋坦克，也只能在《最终反击》的地图中驾驶，所以如果玩家想用这辆坦克，玩家必须要拥有最终反击游戏扩展包。而且在最终反击的四张地图中，这辆坦克只能在两张地图中使用，这两张地图是雪盲行动，英文称为 Operation Whiteout， 还有在双击杀基地，英文称为 Hammerhead。 在雪盲行动的大型征服模式，如果友军或者玩家占领了 B 点，是一个坦克维修基地，也可能是一个坦克制造厂，这辆坦克会在这仓库中重生，地图上也会出现一个使用这坦克的图标。在双击杀基地 Hammerhead， 这辆坦克会在 A 点的装层房旁边出现，也会在 D 点的集装箱旁边出现，当然前提是友军要占领这两个点或者这两个点的其中一点。可以说战地四最终反击的扩展包背景是以前战地2142游戏的前传。战地2142是2006年8月上市的一款战地游戏，游戏剧情是在22世纪人类又体验了第二次冰河时代，这酷寒从北极南下，还有从南极北上，这导致不少国家产不出粮食，需要往热带方向移民。这是这个世界中呢，总共有两个超级大国，一个是欧洲联盟，还有一个是亚洲联盟。为了生存，亚洲联盟向欧洲联盟发起了进攻，他们的目标是往非洲还有往南美洲、南亚洲进军，因为俄罗斯、日本还有中国以后会被冰河时代吞没，那里已经不适合人类居住了。亚洲联盟的主战坦克英文称为 Nikomata， 中文日文称为猫妖或者猫鼬，是一种磁浮坦克。可以说游戏中的 HT95 列夫科夫是战地2142亚洲联盟的主战坦克的实验室先传。不过呢，小 A 以前玩过战地2142，战地2142亚洲联盟的主战坦克操作起来比战地四的列夫科夫要好多了，机动性也强很多。战地四的最终反击 HT95 磁浮坦克的操作方法还有驾驶技巧与大多数战地四载具有很大的区别。首先磁浮坦克是不接触地面的， HT95 整个车身是浮在地面上的，因为如此它可以左右漂移。如果在电脑上玩家按 A 键，这辆坦克就会向坦克的左边漂移，如果按 D 键，坦克就会向右边漂移。这辆坦克的转向完全是靠玩家的鼠标， A 与 D 键是不会转坦克车身的，要转向玩家必须要用鼠标转向。第二，这辆坦克的车身与炮台是在一起的，换句话说这辆坦克没有独立的炮台，这车的方向往哪里，这炮台的方向也是往哪里，不像战地四常规性的装甲车还有坦克有可以往左往右转的炮台。 HT95 列夫科夫炮台的瞄准要看车身的方向。第三，这辆坦克是两栖的，大多数坦克不能渡过水，否则坦克会沉下水里， HT95 可以安全的从水上浮过去，车身是根本不会接触水面的。当然说实话最终反击也没有很多流动的河或者湖，大多数河与湖都是冻住了，毕竟最终反击大多数地图是在冰天雪地中设计的。最后 HT95 磁浮坦克的驾驶速度也比大多数装甲车还有坦克车慢，它没有加速这个选项或者功能，它的机动性其实不比常规性坦克好多少，只不过它能直接往左往右漂移，有时候开进掩护速度快一点。
菲利斯的列夫科夫的坦克驾驶音效也非常特殊，我常常把它称为吸尘器，因为它驾驶的时候声音有点像我在家里打扫卫生开吸尘器的声音。因为这个声音，玩家其实很远就可以知道这辆坦克在附近，也很远可以看到这辆坦克，因为这辆坦克磁浮的引擎会把周边的雪往四周吹。虽然说 HT95 列夫科夫磁浮坦克是浮在地面上的，但是呢，它的坦克瞄准还是受到了地面的地形影响。上下坡的时候，玩家还会感觉坦克的炮台往上往下瞄准受影响的，所以最好这辆坦克还是在平地上使用。从坦克的装备来说，HT95 磁浮坦克的坦克装备与战地四常规性坦克是一模一样的。小 A 平时开这辆坦克喜欢装穿甲弹或者高爆弹作为我的主炮主要武器，二号武器我一般是带自动追尾炮弹，专门对付敌人的雪上摩托车还有敌人速度比较快的装甲运兵车。有时候我也在主炮中装霰弹，我很少在二号武器使用重机枪还有轻机枪，毕竟用这两种武器我坦克瞄准非常困难，这两种武器需要很高的精确度，这辆坦克精确度比较差，精确的瞄准需要靠坦克的车身位置而不是炮台的瞄准角度。小艾个人用上的感觉，游戏中的 HT95 列夫科夫磁浮坦克有这两个致命的弱点。首先，这辆坦克有一个非常大的盲点，不像大多数常规坦克，炮台可以向后转，可以往左往右转，可以观察四周。战地四的磁浮坦克就不行，因为它的炮台与车身是融为一体的，这导致这辆坦克看不到后方还有左方右方的那些敌人，必须要转身才能发现这些敌人。战地四常规性坦克如果被打瘫痪了或者机动被打伤了，坦克车身最多不能移动，但是炮台还是可以移动的。但是战地四的 HT95 列夫科夫的机动或者坦克被打瘫痪之后，玩家连炮台都不能移动了，所以一旦这辆坦克被打瘫痪之后，玩家一般是死定了，没有反击能力了。这就是为什么这辆坦克需要一位二号驾驶员使用机枪来保护自己的屁股，也观察四周有没有敌兵在伏击。战地四 HT95 磁浮坦克的主炮瞄准我发现非常困难，那些需要非常精细的瞄准我发现这辆坦克很难做到，这主要因为它的主炮与车身是融为一体的，想命中那些机动性非常快的空中载具、地面载具甚至跑来跑去的敌兵都需要整个车身一起移动，车身要与鼠标炮台瞄准一起配合，那些需要精细的瞄准有时候非常难做到，这就是为什么小 A 今天不在这辆坦克上带机枪，我反而带自动跟踪、自动锁定的追尾炮弹，因为这种炮弹我不需要很精确的瞄准，不像轻机枪、重机枪。小 A 用起来感觉这辆坦克应该是用来反敌人的装甲，而不是用来对付敌人的步兵或者对付敌人的空中载具。敌人的地面装甲体积比较大，而且很远就可以看到他们，玩家可以用这辆坦克作为一种移动的炮台，远程去进攻敌人的装甲。我发现用这辆坦克打步兵非常累，除非我有二号驾驶员用机枪可以帮助我打我两侧的或者背后的一些敌兵，我用主炮打步兵有时候感觉坦克在头头转，甚至在甩尾漂移，使我打得非常累。虽然说这辆坦克是浮在地面上了，但是它还是可以压死地面上的步兵的，不过小 A 不建议这么做，因为我发现我开这辆坦克常常有不少志愿兵还有侦察兵带着 C4 向我坦克亲热，所以我一般是与敌人士兵保持一定的距离，不让他们接近的。当然在雪邦行动还有在双击杀基地，玩家要必须小心敌人装 C4 或装地雷的雪下摩托车，我几次这辆坦克被摧毁就是被敌人用 C4 装在雪上摩托车撞的。
多小要对这辆坦克做出评价，我认为这是一种华而不实的游戏载具。虽然说开这种载具非常好玩，但是我认为常规性的主战坦克还是比这辆磁浮坦克实用。非常可惜，现在已经很少能见到那些最终反击的一些地图了，也很少玩家玩这些地图的大型征服模式，所以平时很少玩家可以用这辆坦克击杀敌人，或者尝试这辆坦克的性能。好，那么今天小 A 就说到这里。其实这个视频应该六年前就做了，可能因为当时六年前我学习太忙，没有来得及时间去尝试使用这辆坦克，根本没有时间玩游戏，所以这个视频已经来得太晚了。但是为了完成介绍游戏中的所有载具，我今天还是打算做了。那么感谢大家一直收看我这个频道，也感谢大家订阅小 A， 我们下期再见，请大家保重，拜拜。